房上面，这是多大的风啊！对面也搬了的，它连根拔起了。睡得好吧？昨天晚上的风太大了，好吓人。来这新房子睡得安稳一些。昨晚上一直在下大雨，刮大风，所以下来住了，打个地铺在这里。起床，起床！去看一下妈妈。妈妈已经起来了。她起来了。然后我妈就让她住在2楼的，风也有点大。我们这里也风也，因为那个有个窗户。现在去老房子，然后去煮点东西吃也要。很好吧？你想吃的好吗？我有谁要不要？谁要？总比在上面的好吧？上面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下小雨，在上面还下小雨，里面下真雨了。现在你心里安心一些了，只怕上面房子快垮了。好了，那就去回家搞饭。上去搞饭吃了，人还是要吃饭吧。这里塌了一点石头，还在下大雨喽。这里的水，好大的风，好雨，到处都有流水了，山里流得哗啦哗啦的。回家啦！经过了一个晚上，你看这些板栗树它也断了，那棵树直接断。家也不成家了。然后现在就是要把我2个这边整一下，然后到这边来做饭，因为我们那边已经完全做不了了，那边全部是直接水了，所以把这边整一下，到这边做饭，然后临时在新房子里住，只能这样子。打地铺。然后是这个雨有几天下，但是你说这个一下也修不好，还要买瓦呀，哎呀，反正先把自己饭吃了再说。放到房间去啊，等一下，我去把液化气搞过来了啊。我们这边这厨房是完全已经没办法在这里做饭吃了，然后房间也一样，住不了了，全部是水，这里直接地上面瓦全部烂掉了，这墙上直接流水了。搬家呀，幸亏我2哥那边啊是建了一点点那个租完房的那个厨房，不然他做饭都没地方做了，硬擦得那么干净了。不然它那么干净，等下风一吹全吹菜里。呀，这个玻璃烂了的。是啊，这里太久没人搞了，因为这边是我2哥的。好了，把这个砖头放下去吧。冰冷来的，不要散开吧，它是冰冷啊。不过你只要能放得下这个液化气就可以了。然后先一人煮个鸡蛋，先垫一下豆子，再搞饭。那个水瓢也没拿过来，水瓢还洗，我都打不着了。还没来得及洗呀！哇塞，这房子啊，直接滴水，已经要不得了。这边的情况更糟啊！这边我妈住的这个房间，顶上全部吹完了。这个是厨房上面。这里就是厨房上面，我给你洗点辣椒啊。都期都搞的。炒点简单一点的啊，吃一下。
蛋都熟了，你们要先吃吗？一人吃一个先吧。好，打出来的啊。好了，随便炒2个菜，先吃一下，然后还有很多事情要做。妈妈坐这来。然后下雨也是不知道怎么弄啊，没办法弄。你今天就没有办法搞，你搞了它也又是这样子烂的，水到处都是的。那2碗。我拿2碗过来。不吃饭。吃的玉米，我吃的鸡蛋。现在准备去山里看一下啊，然后这个房子的话，暂时也没办法弄了，因为这个要等天晴了，才停雨，一直下暴雨。我今天就简单的把这里稍微剪了一下，里面稍微剪了一下。那些剪也没用啊，全部反正不用搞了，到时候就等天气好直接换瓦了啊。上面不用收拾了啊。然后现在去看看果园，看有损失多大。这个鸭子那2个只受伤了的呢，在那里趴着不动的，脚都打残废了。这边的橘树也全完蛋，本来已经开了发苞了，现在已经成了一个扫把了，叶子都没了。这个好可怜啊！这个的还没把芽崩掉嘞。那些都崩掉了，那里崩掉了。好多崩掉了，都吹掉了。芽走不了，吹到哪去了？这颗芽的哈？哦，那里一颗芽断掉了。这橘树已经没法搞了，这里走了1棵，嫁接的位置的，都已经嫁接2年了。这个2年都不止了。那这是嫁接的，吹过来的，本来都是要结果的，全都是花苞，你看吹断了。你看，这种已经开了很多花苞了。然后这个嫁接的虽然是没断，全部皮都已经掉了。你看那个五叶橙，那个本来活了的，现在我又断掉了，还叶子都没了呀。又是你看看这些果子打得稀巴烂，这树上的果子打烂了，五叶橙，每一颗果子都被打烂的，这些都没用了，都已经烂掉了，看到，都打烂了。几个橘子全部都打没了。这是多大的风啊！对面也搬了的，它连根拔起了，这么大的树头都能翻起来啊！哇，对面倒了好多棵啊！哇，都那倒了，好多棵，那里也倒了。那这棵沙树也断掉了。这枇杷你到时候只能拿油锯来把它割了，没用了。这个，这橘子树都压坏了。这里倒了2棵枇杷树，这里目前就已经看到3棵枇杷树损坏。这下面的倒了1棵，4棵，然后那边倒了好多，都已经这么大了，现在全部打完了。这地上掉一层呐！这里直接倒了1排。这棵枇杷树怎么倒啦？哎，这一棵你看看下面全倒了。哎呀，这一棵是我最喜欢吃的这棵。哎呀，就没得吃了啊！那下面的全倒了，那都搬了。你说这山里经历了啥？之前全部是茅草，现在成了一片。你想想这个草，它经历了什么？然后这几个沙树，拦腰折断。像这次这样子下冰雹，像我们这里整个损失了不知道多少。基本上家家户户的瓦都打烂，果园全没了。今年整个的果园全部废了，都没有了，都看见光杆杆啊！损失惨重啊！这真的是不光房子、果园啥都没了。我们那些橘子树的断掉好多，这枇杷也最少毁了20棵吧，它上了20棵了，毁了。差不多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先分享到这了，拜拜。